嫁给我，不然叫我车好吗？把手机给我。哎呀，你放开！你干什么？两年了，我以为我可以放下一切，重新开始。大俊伟，大俊伟，我以为我。 喝多了，你可真能逞能！唐一慧是不是想拿下天行的法务？跟尹总喝的？嗯，还能点头，说明没喝多，是不是跟人家称兄道弟、勾肩搭背来着？哎，那他有没有说瑶瑶那事儿啊？ 他打算怎么弄啊？这个事儿有没有可能放水啊？聊聊呗，怎么了？不是，张嘴。算了，来说吧说吧。你还能走吗？你，嗯，我一会儿帮你叫个车，或者我在附近看看有没有酒店，不知道你开间房啊？你睡一晚上吧。你到哪儿了？喂，在。干嘛呢？手机。哎呦，松手松手松手！喂，秦氏。 你别喝多了在这撒酒疯了，你说啊？松过一次手，后悔到现在，这次我绝对不松手。你未婚妻了，你别在这丢人，你这松手松手！干什么呀你啊？你为什么不听我的？你让我听你什么呀？ 为什么承认你是假结婚？我可以帮你的。这事儿你真帮不了我，你把手机给我。金石，你能不能给我一次机会？喝多了。能不能给我一次机会？你喝多了。你能不能给我一次机会？你要给你什么机会啊？给我们一次机会。 嫁给我，帮你叫个车好吗？把手机给我。哎呦，你放开！你干什么？两年了，我以为我可以放下一切，重新开始。大俊伟，我以为我可以跟别的女人结婚生孩子，过平静的生活。放开我！你听我说，我觉得我能忘了你，可我越想忘你，我脑子里全都是你。 自从你跟王杰森去杭州以后，我发现我明白一个道理：我越是恨你，越证明我心里越有你。喝多了，秦池，嫁给我。松开！别再折磨我了。那疼我了，那疼我了，那疼我了，你。 手机给我。对不起。你别过来，你别过来，你别过来了。我告诉你，现在喝多了，你明天早上就知道你现在有多丢人了。你。这些话我从杭州回来的时候我就想跟你说。我已经在我心里面跟我自己说了无数遍。
我不会跟你结婚的。为什么？我已经结婚了，记得吗？忘了？我没有忘，你是假结婚，你忘了？你和我都是律师，从法律程序来讲，你可以跟我结婚之前你先离婚，我不在意的。还有，你不想当合伙人吗？唐总和金总可以开他们的律所，我们两个也可以。你跟我结婚，你想做什么都可以。别说了，别说了，行吗？我不会离婚的。我们秦家的人只有丧偶，没有离婚这事儿，明白吗？没关系啊，你爸不同意，我可以说服你爸。谁不同意，我可以说服他，包括杨华。不是，杨华不同意，我可以说服杨华吗？任何人，你不用说服任何人，我不准备离婚，我也不想再结婚了。听清楚了吗？听清楚，现在回去睡觉，听见了吗？听见了。可是我不明白，你不是不想结婚吗？那你为什么要跟杨华结婚？而且你跟杨华是假结婚，假的。可你为什么又不能离婚？我不明白。喝多了。我没喝多，你是不是爱上他了？回答我，你是不是爱上他？我是不是爱上他这事儿跟你没关系啊？怎么跟我没关系？先回去睡觉好吗？我不明白杨华对你做了什么。陶俊辉，我不明白。杨华，回家了。你喝多了，秦氏性格你也知道，有什么东西等你第二天清醒了好好跟他说吧。好，刚刚回家再说吧。